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 Erica 水果姐姐。今天呢，跟大家分享炖雪梨。雪梨呢，今天我准备了两个，就是这种鸭梨，我们也是叫雪梨。然后呢，我的材料就是有这个枸杞，然后这个就是百合，干的百合。然后呢，因为我是没有用冰糖，我就用这个蜜枣来代替。那现在呢，我们就首先就准备两个雪梨，先把它去皮。OK，这个是简单容易，就是平时你们在家都可以做的一组雪梨糖水。我们这个炖法呢，就是用炖的方式，炖通常是大概60分钟至1个小时用来炖。所以首先呢，你就先把雪梨去皮，OK，然后2颗雪梨去皮。然后雪梨炖这个百合跟杞子呢，是可以帮助到我们润肺养颜的功效。所以呢，有些朋友就是比较燥热的，你就可以炖来喝。那建议呢，就是每2天到3天你炖一次来喝嘛，因为它的分量就不是太多，所以你基本上每隔1天喝都可以的。那就这样，先把那个皮去掉，然后呢就去掉那个根部跟那个种子部分，OK，把它切片。这个种子的部分我们都不需要了，因为它会带酸的，等下你炖的时候，就这样子。那好啦，你就先把这个雪梨的种子部分去除。其实我就比较喜欢它的因为我有把那个雪梨吃掉，所以你的雪梨的 size 就大概做这样子，就是中等，它是颗粒的，因为等一下你就可以把雪梨直接吃，我就把它切小片。那这个雪梨切好了，你就准备一个这样的一个人份的这个炖盅，就把雪梨放进去，先把雪梨放进去。OK， 你看1颗雪梨都基本上它已经满了。那现在呢，我们就再放这个枸杞，然后放我们这个百合，因为这边我做2份，然后还有我们的这个蜜枣 ，OK， 那就把这个材料全部放进去，然后呢，我们再加水，就完成了。那还有一个，我就把这个先做好。这个就第2个盅就准备把这个东西都放进去，然后现在就是把剩下的百合跟那个枸杞还有我们的蜜枣都倒进去。OK， 这样子就完成啦。那你就加水吧，加水等一下再放进这个盅里面。那就把它加水。OK， 加好水，盖上盖子，盖上盖子就放进这个盅里面。OK，
然后就放进去。现在都非常方便的，我们就是开它炖大概1个小时。OK， 这样就好了。我们今天的那个雪梨百合枸杞糖水就准备好啦，你就炖1个小时，到时候就可以喝了。OK， 谢谢大家。